金九银十，我们现在看一下批发市场这边的情况怎么样？沙河外面的路是特别堵的，因为现在公交车已经通了，之前公交车没有通的嘛。还有就是现在拉货的也是特别多的，所以从外面走过来的话，这个时间是比较长。但是批发市场这边也没有说很堵啊，因为现在刚好是放假的时候嘛，很多人在家里面卖货呢。羽绒服这个款式跟以前差不多的，去年、前年这种款式都有。还有就是现在豹纹的这个流行元素，所以现在很多豹纹的一个上衣卖的还不错。现在这边已经上了很多毛利外套了，这边的毛利外套一般都是仿毛利的比较多，有一些的话它会含有一点羊毛，但是这边因为价位相对来说就没有这么高嘛，所以说大部分都是仿的比较多。如果是那种什么含90%羊毛以上的这种毛呢外套的话，一般拿货都是蛮贵的。但是他这边拿货的话也是个几百块钱，300块钱以下吧，这种仿毛呢的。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卫衣是比较少的，都是毛衣的多。因为现在卫衣，说实话的话，也没有毛衣那么好走，相对来说还是毛衣好走一点。万家这边的陈列，我们今年会发现它没有那么注重了，就比较随意。以前这边主干道的话，它是比较网络化的，看起来拍视频的话就显得比较高档，而且它陈列的话也是看起来很容易吸引人，但是它现在放的就比较随意一点。还有就是这边的档口也不像以前装修的那么频繁了，以前换季的时候都要装修一下，但是现在很多档口基本上都没有怎么装修，都是换季了就直接把衣服摆放起来。现在的侧重点是不一样的，万家这边以前是靠直播给爆起来的，就直播那一年就把万家这边做火了，但是现在的话，它更侧重的是这种线下打包的这种方面的这个流量，所以它侧重点不一样，装修的这个陈列就不一样，而且它这边的档口也更新了好一批了，现在有很多是那种单品类的也来这边。一般在秋冬天的时候，连衣裙是比较少的，所以我们在秋冬天的时候可以看到很多档口都是直接把这个类目给放弃掉了。这一条主干道也是万家的，今年进来了很多大码装，所以在沙河万家这边要找大码装的话，确实是很多很多。真的，你主要是做大码装的，你来这边都是可以找得到。很多人说，大码装我一那种款式的话，就是能不能做快时尚，其实都是一样的。只要那个款式它能卖，测试出来快时尚的小版的它能卖，你大码装你做了一样是能卖的。